遮咱读的迄个经文哈，甲咱真好了解，但是咱要应用起来真困难。为经文是无简单通了解，其他的经文是属于一种，就是讲无真容易了解，但是应用起来真困难。所以你若即种的经文应用起来是变化万千，超过咱会当想象。所以，咱就爱常常读上帝的圣经。那安尼是咱才会当过发现更较侪真理，甲亮光。咱要了解这个经文以前，咱爱先了解前一段法利赛人甲耶稣所讲。因为法利赛人就是犹太的宗教领袖，伊想要将耶稣定死罪，所以就用一套要来套耶稣。伊问耶稣讲：“你是靠什么权柄？你的权柄是伫倒来？”耶稣甲伊讲。耶稣将这个问题等予讲，你先回答我的问题，我再回答你的问题。伊就问这犹太领袖讲：施洗约翰是伫天顶来，还是伫人间来？伊这犹太领袖真聪明。伊啊想不出来一个好的答案。伊若讲做施洗约翰是伫天顶来，你是哪毋信呢？伊若讲施洗约翰是伫人间来，但是这群众会反对伊，因为群众相信施洗约翰是伫天顶来。咱来看，所以这个问题，咱需要智慧。咱回答的问题需要智慧，但是问题需要更较侪智慧。耶稣用问题来回答别人问题，这就是耶稣的，这是精彩的部分。伫啊，因还未回答以前，因答袂出来以前，耶稣就问伊一个问题，讲有一个老爸有2个囡仔，伊需要因去葡萄园工作，伊就问大囝讲：我需要你去葡萄园去工作。大囝讲：我毋去。伊后悔了。伊就去葡萄园做工。伊问第2个囝，讲我爱去你去葡萄园做工。伊讲我去，伊却无去。这个大囝，伊的嘴讲啥？讲 no， 我毋去。但是后悔了，伊去。伊行动是 yes， 这细囝我拢甲讲做二囝吼，第2个囝，伊嘴讲 yes， 但是伊结果无去，伊行动是 no。法利赛人，耶稣问法利赛人，讲哪一个囡仔较遵行上帝的命令？伊讲大囝，伊拢无想，我就感觉大囝。法利赛
人回答以后，耶稣就甲伊拍手，甲伊鼓励，甲伊称赞。煞落尔，耶稣就教训因，讲细利甲娼妓 prostitute， 因的喙甲因的做法，亲像因迈入去上帝的国度。但是因听了施洗约翰的信息以后，因后悔，亲像大囝共款，伊进入上帝的国度。法利赛人的喙，甲伊的做法，亲像伊真爱入去上帝的国度，但是伊拒绝施洗约翰的信息，亲像第二囝共款，袂当入去上帝的国度。这段圣经，这段经文是老爸叫因两个囝去葡萄园做工。咱今仔日来想看，假使讲耶稣需要咱，今仔需要教会需要工人，那耶稣呼叫咱去做工，你的态度是啥？所以今仔我要来讲三段的圣经。第一段就是讲，先讲这个第二囝，所以我第二段要讲大囝。第三段我要讲啥？第三个囝，这圣经无写。这第二囝，伊做代志随随便便，是无真正的心去做工。英语有一句话叫做 “talk is cheap”， 但咱吹嘘风的人吼，这是真逼真。我相信，伫初代教会的基督徒，后真济是安尼用吹嘘风的，所以雅各书写迄篇，这有道理。伊伫雅各第2章14节到18节，我读互恁听。我的兄弟啊，若有人讲家己有信心，却无行为，有什么益处呢？这信心敢会当救你吗？若是兄弟也是姊妹，赤身裸体，佮缺了日常的饭食，恁中间对伊讲，注意，恁中间对伊讲，平平安安的去，愿你穿的少，食的饱，却无互因身体所需要，这有什么益处呢？这种的信心，若无行为，就死。重点伫哪？讲，嘴啊服使，无行动。如果咱将这段的圣经应用到这第2个囝时啊，咱该讲啥？嘴的服使是无什么意义，是死的。伫上帝的角度来看，是死的。嘴的服使上用意是啥？祈祷。咱祈祷一定，咱的心甲咱的嘴。爱一致，我常常听人祈祷安尼讲，头前讲了，伊就讲咱求主，互咱彼此相听，兴旺福音。所以讲阿门，阿门就是讲我所讲的，是拢甲心内是一致的。但是伊祈祷了呢，伊得罪兄弟姊妹，伊一点点仔无意思要去也真多。人得罪伊的兄弟姊妹，伊也一点点仔都无要去饶恕人。伊讲彼此相听，这毋是欺哄上帝吗？威廉·巴克利，这是24世纪英国
上名的解经王子，全世界人拢爱看伊的册。哦，我本身有20几本是伊的册。伊本叫做《宝座前的祈祷》，伊安尼讲，伊讲吼，咱祈祷来真诚，咱嘴所讲啊，爱甲咱心一致。伊讲遮一个，我要摕3个来讲。伊讲一个人呐，拒绝试探，啊，伊叫无心要来拒绝试探。伊祈祷讲叫上帝来克服试探，伊讲这是无路用。我讲较浅落来听，就是讲你有歹习惯，你无要改，你祈祷上帝，讲叫上帝来改你的歹习惯。伊讲即款的祈祷是徒然的，无路用。伊讲一个人，假使拢连一针钱都拢无要奉献的。你宣教的时间，伊讲即款的人要祈祷，互无信的人叫上帝讲，互无信的人信主。伊讲即款的祈祷是徒然的。佮第3点，伊讲你若祈祷，甲上帝祈祷，讲来安慰迄受伤的人，来鼓励迄孤单的人。但是你的身边有迄个受伤破病的人，你都毋捌甲伊讲一句话，伊讲即款的祈祷嘛是无路用，当然的。伊讲遮济，最后伊结论是讲啥？伊讲即款的祈祷是有害，无益处。耶稣将第2囝的行为应用到啥？用到法利赛人的祈祷，因为这个法利赛人的祈祷，嘴甲心无一致，所以这个祈祷有害无好处。所以耶稣安怎讲？说你甲从基反倒转，比恁较早入去上帝国度。有一句话咱捌定听。义人的祈祷大有功效。啥是义人？义人毋是讲出伟大的先知，就是义人，伊是义人之一。但是咱若真甲咧做，伫耶稣面前真甲咧做悔改，用耶稣的宝血来洗清咱就是称作义人。义人的祈祷大有功效，并毋是因用的方式较好。也毋是伊用的词较水，也毋是伊用的经文较济，乃是伊的心甲伊的嘴是一致。这个细囝，老爸叫伊去报道，伊要去，但是以后伊无去。咱来分析，来看是什么原因。第一个原因，咱来看是伊凭肉体来侍奉。这细囝可能到报道园，这个看，这个工作非常辛苦，天气阁炎热，伊的肉体就甲伊讲，转来，唔通做。结果伊就流选，半途而废。圣经内底有一个人是安尼哦，伊是足伟大的人，马可少年的时，伊听到保罗啊，保罗讲做，咱应该爱较国外去宣教，因为你小亚细亚有真侪人无听到福音，所以这个安提阿教会都该祝福。要送保罗去，这个消息叫马可听到。马可讲：“我嘛是爱宣教，我嘛爱去外国。伊是讲去外国是去旅游啦，去外国佚佗。所以就要求保罗，保罗讲好，保罗是看伊少年，他来操练。
所以因就成立一个报道团，马可、安提阿、保罗这三个报道团就出来。第一站就到撒拉比，第二站就到基比鲁，然后坐船到庞菲利亚的北家。这个马可就流选去，倒转耶路撒冷。伊正做这个报道团的头边，因为马可啥凭伊的肉体侍奉，伊是孝顺惯养，伊是有钱的囡仔，伊袂当适应小亚细亚迄土耳其遐困苦的生活，有当时无饭通食，有当时来当做家口，所以伊才发现讲。报道团毋是去个外国旅游去佚佗，所以伊就流选，叫做半途而废。但是咱毋是哦，咱马可将来是不得了啦。以后无会转变家己的生命，这我无要讲。所以各位朋友，咱侍奉主。靠肉体血气是袂当长久的，单用嘴的侍奉，那这种人讲无问题，我跟你讲，这是上大的问题。因为凭肉体的热心，真紧就变做灰心去。亲像你捌看迄大机车咧烧。无偌久就变做灰，所以凭肉体的侍奉上帝讲，迄是最大的敌人。人真歹看过来，咱只有爱靠圣灵，甲你关照咱的心，咱就知影。咱看哥林多的教会。人人有学问，亲像北美的教会咁啊，人人有学问，真够讲道理，但是无一定是真理哦。真侪人是凭血气、肉体的侍奉，所以哥林多的教会是啦，极度纷争、批评定罪。帮助咱，咱要服侍主，咱就爱靠主的带领，做坚强的人。侍奉的时，咱就爱坚持到底。安尼，咱的教会将来才有一个成果。第二个原因就是讲，凭兴趣来服侍，凭兴趣服侍无啥毋对，但是问题就是安那，你若搁一个搁较大的兴趣。伊就去互吸收去。咱若交女朋友是凭兴趣，咱若看过一个查某囡仔搁较水，你就搁较有兴趣，敢是？啊，你就去互迄个查某囡仔吸收去。我跟你讲，交女朋友还无遐重要。你若娶某袂使凭兴趣，你若娶某凭兴趣，你看一个查某搁较迄个是，你就去互吸收去。嫁人嘛是共款，袂使凭兴趣。这个第二件，老爸对伊讲：“你去葡萄园做工，讲我去，互伊有兴趣，我去。但是行到半路咧，看一群人真闹热，佫吹雨，佫安尼，闹七杂。原来人就是要拍鼓卖膏药，伊上兴趣，因为规年拢无看。”所以就对迄群人就直去。去到遐时，伊感觉讲，这人到底是咧卖什么物？这有真兴趣。啊，这药有什么路用？凭这兴趣吸收了，伊煞袂记你原来兴趣。老爸交代好的代志，煞无做。今仔真侪基督徒的侍奉是凭兴趣，
一件事，就是咱有责任感、有使命感。咱若上帝托付咱的时间，咱才会当来个完成。咱的教会若安尼做，咱的教会才会成功有成果。我讲一个人，可能恁大拢熟悉，叫做 Eric Liddell， 迄电影叫做《火战车》，Chariot of Fire， 这出电影就是写伊一生的一部分。伊伫1924年，伊是代表。 你才讲到奥林匹克，伊是代表英国参加伫法国比赛的奥林匹克。若照伊过去的记录，伊是会当摕到100公尺的金牌。但是这个比赛是伫礼拜日，因为伊的信仰，伊无要参加。 各位朋友来想这个问题吼，那照今仔日真侪基督徒来看，这敢毋是真死板？那早时的比赛，下昼时去做礼拜；下昼时的比赛，早时去做礼拜。啊，佫真侪人是报做，52礼拜。我若一礼拜无去做礼拜，甲上帝请教一届。 甚至有的基督徒安尼想，我若一礼拜、一个月是4个礼拜，我去3礼拜就袂歹啊，敢是安尼？但是 Alex 毋是安尼，圣经安怎讲，伊就安怎做。有人讲是安要来做礼拜，圣经安怎讲，伊就安怎做。圣经讲6日，咱就爱劳碌做工。 第7日是爱休息，这是圣日上帝分别出来。当 Eric 无参加比赛时，伊压力是足大。伊整个英国的 team 拢甲伊压力，全国的英国拢伫压力，先啊为着礼拜日，阮就失去一个金牌。 前礼拜，迄个金车之外，伊做见证。伊讲我侍奉主，忠心侍奉，上帝就敬重我，这是实在。你若敬重上帝，上帝就敬重你。上帝回应艾利克的忠心。迄阵阵啊，奥林匹克忽然间有一个400公尺，袂当参加比赛。 伊代替伊比赛，伊不但摕了金牌，佮破了世界纪录。1年了，上帝呼召伊到天津，中国的天津去做宣教师。伊效法因老爸，也是中国的宣教师。摕金牌毋是伊的生命第一优先，救人的灵魂是伊的生命第一优先。伊到中国宣教非常。 但是这是上帝呼召，坚持到底。日本侵略中国，伊无离开，最后互人冤一中赢。但是伊为遐个人帮助因灵性的需要。1945 2礼拜前，日本投降以前，伊死伫集中营，真久英国无知。 但英国知影的时，才知影发现讲，这是伫英国的报纸到处伫报，伊是咱国家最伟大的上帝仆人。各位朋友，咱若凭足体，咱若凭咱的兴趣来侍奉，生活无一个完整。 生命中无优先，
咱要哪会当完成上帝托付的工呢？上帝工人，咱拢是，咱应该常常爱听上帝的差遣，行上帝的旨意，无求家己的荣耀，坚持到底，你就会当得到上帝的同在甲祝福。那安尼做，咱的教会才有好的成果。我即摆要讲大囝，第二点大囝，大囝，大囝代表啥？开始提示，后来呢，后悔。老爸问伊讲：“囝，你去葡萄园做工敢无？”我无去，我唔去。真坚定的拒绝，真明确讲我无去。伊伤了老爸心。后来伊想个想，老爸可能已经年老，敢毋是？伊当真老爸年老，老爸过去拢听照顾伊，今仔因为无所出来，才需要因两个囝去葡萄园做工。我相信伊嘛是不得已，但是伊今仔讲我无要去，这是讲袂过。伊安想，伊就后悔起来，因为伊伤了老爸心，所以就去做工。咱这会当应用伫啥？基督的听，咱偌济时候，偌济人基督的听。来甲你讲，我的囝，我要将这个听互你，我不爱。基督的听，伫咱的心门，甲咱讲你着拍开你的心门，我要进入你的心门，我听要进入，我不爱。偌济时候，偌济人经过人生的困难，经过人生的空虚，经过生老病死，行到无路，伊人真后悔过去所做，伊人真再来接受基督的天。这个情形甲John Newton袂同款。John Newton 咱知影吼，伊是生长伫一个基督教的家庭，因老爸拢去讨钱，因老母是非常虔诚的基督徒。伊7岁时，因老母死，所以就互人带到伊的亲戚遐去住。因为细汉的时，因老母常常甲伊讲，人的败坏。上帝 grace 恩典，耶稣的救恩，伊拢会记得这个代志。所以到伊亲戚遐，伊就讲这个代志，讲伊老母的上帝互因听，应该讲我无要听你这，一遍搁一遍，伊就唔敢讲。12岁，伊做军员，渐渐伊就甲过着迄个军官的生活。无道德败坏，生活腐败，纯粹此火飘荡拢来。最后，伊做到一个军员的军长，就是伫运迄非洲的这个奴隶、黑人奴隶，到这个西方的国家，到英国。伊23岁时，伊伫运迄个黑人的奴隶。到英国时，忽然发生大风雨，规只船拢要沉去，生命非常危险。迄阵阵伊想过因老母的上帝，伊就爬去甲板顶，跪伫遐大声呼叫，讲我老母的上帝来拯救我。结果迄个上帝来拯救。以后，伊就离开迄个
专员做准的工作，圣灵感动，伊才做基督徒，以后才做牧师，有名的牧师。所以做了280首的歌，其中一条就是《Amazing Grace》。其实你若《Amazing Grace》，你甲读看，你甲唱看，就是讲伊的一生啊。但是伊的讲道的主要内容，也是这条歌。后悔，人有当时啊所做后悔，但是伊明白上帝的恩典，上帝会听，伊反转转来，为主做工，忠心伫主的国度内底，这毋是互咱学习遮大的功课。当主耶稣呼叫咱的时，为教会做工。你讲要拒绝，互主耶稣相信。但到你有一天后悔时，已经算晚了。求主怜悯啊！第三件，当耶稣讲咱2个囝的时，讲到这2个伊的囝以后，伊就问，这犹太人领袖讲搭一个较好？伊讲大囝较好。大囝虽然好，但毋是上好，因为伊已经伤了老百姓。第三件啊，第三件，当老爸需要去葡萄园做工的时，伊讲我囝，我需要你去葡萄园做工。伊讲我去，我愿意去，我欢喜去。不但安尼呢，伊去到迄个葡萄园拍拼做工。第三件记号是啥？甘愿。伊的态度是安那？顺服上帝的计划，拍拼做工。圣经内有真济一款的经文，当上帝呼叫以利亚的时，伊需要以利亚，需要人去做工。以利亚怎讲？讲主啊，我伫遮，请你差遣我。当耶和华呼叫撒母耳时，撒母耳安怎讲？讲主啊，请讲，你的仆人要静静来听。上帝的囝，耶稣伊安怎祈祷？伊讲毋是成就我的意思，乃是成就你的意思。圣经真济讲这个物，咱家己好好来读。今仔我要讲一个人，就是第三个囝，伊是无名的，叫做吴明师团队，吴明师宣教士。当这个人，也比我写了讲，伊讲伊是啊吴明师。当这人上帝呼叫伊讲。我需要有人去菲律宾做工，宣教。这个宣教师听到，讲主啊，我愿意去。迄是我要50年前啊，伊来到菲律宾的所在。菲律宾迄阵啊是天主教是国教，基督教是无受欢迎，所以伊就来到一个菲律宾。有钱有势的一个天主教团，伊的名叫做拉昆尼罗，你若去印度内查拢查会出来。伊这个人有8个囡仔，因为可能天主教无足接用，伊就来到这个家庭来传教，一遍搁一遍。但是这个我讲做拉肯，伊甲伊讲，
我无爱信教。你讲的这见证吼，我有怀疑，但是继续过来，甲伊讲第7次、第8次、第9次，继续来个宣告，讲你甲拍开你的心门，请你吼邀请耶稣进入你的心。甲第11届，这拉肯非常气受去。伊甲伊讲，你若搁来一届，我就要甲你杀死。这毋是讲假哦，因为你看伊面就知影讲，这个代志会发生。各位朋友，咱也伫传福音的时，甲兄弟姊妹传福音，有一天伊甲你讲，你若过来甲我讲一个福音的时候，我要甲你杀死。你心态是？3年前的，过我者，我是先啊替一位兄弟受洗。迄个兄弟，我捌一礼拜甲伊讲，啊，你敢是好势啊？敢袂当来洗礼？伊讲啊袂。第2礼拜也同款，伊讲啊袂好势。第3礼拜我嘛是搁甲问，啊第4礼拜我煞毋敢甲问。我惊讲我若讲问，伊则毋来教会。啊，所以我就甲问，我毋敢问讲要洗礼啊，毋洗礼，我甲问到做，我安尼甲你问，敢袂互你感觉真烦？结果你才摆来教会。伊讲别，你安尼就是关心我，你是疼我，我感觉遮大的温馨。这个无名氏的宣教师，第12届。来到这个拉肯的厝，这拉肯无个太死，反倒等接受耶稣才做救主，因为感觉耶稣的道理、耶稣的实在，比这个无名氏的传教士性命更有价值。这内底一定有名。对夫妇已经死，已经离开了。但是伊的囝麦克拉肯，正做菲律宾菲美基督教新人院院长，伊的第2囝呢，菲律宾 YMC 的总主任，其他的囝拢效法因爸母做真好的工。当这个工课做了以后，上帝声过来，甲这个传教士佫讲，你著爱佫甲别个写字去。伊讲主啊，我愿你，照你呼召去。是啊，这个无名氏的传教士无名呢，因为伊甲这个地方无留伊名，只有留耶稣基督。伊无留家己的脚趾，只有留耶稣基督的脚趾。这就是第12件。增加更较侪第3个囝，互咱的教会一个成果。最后我做一个结论：有一个囡仔，查甫囡仔，伊的手套伫这个真尊贵的花瓶，揪袂出来。
后壁老母真着急，往迄3分水甲破，往油甲破，但是也无法度救袂出来，所以老爸老母就决定讲要将这个宝贵的花瓶甲拍破。这时这个查甫囡仔大声的哭，假使讲我将我的手的这个铜板，若甲放去，敢有啥物帮衬吗？各位朋友，你手中所拿的米，甲你侍奉有关系？你是毋是拿到你的地位、你的名声、你的骄傲、你的钱财、你的学问，这些拢甲你的侍奉有真大的关系。法利赛人亲像迄个第二囝共款，手中拿着是啥？自以为意啦。祈祷是一个形式。过去的传统，结果呢？伊欺骗上帝，用嘴侍奉，这种人袂当进入天国。这个囡仔是你我这个世间囡仔，伊拿到是啥？伊拿到迄钱，伊会爽快，伊这舒服的环境伊唔敢放。咱教会要改变。但是有人唔改变，但是行到无路通行时，伊后悔，加在上帝忍耐，伊也进入上帝天国。这第三个囝，伊手拿着啥？手无拿着真好命，手是空空的，伊心中所有是上帝听。上帝平安，上帝的稳定。时间到，主耶稣欢迎伊进入上帝天国。今仔咱的教会，今仔咱的教会，伫面对上困难的时间，亲像迄老爸叫伊两个囝去报道园共款，报道园伊个成绩，天气炎热，这两个囝若无要去，所有的报道都拢换去。今仔耶稣基督去呼叫咱，伊爱咱甲伊三脚同工来建立这个教会，互这个教会会当成长，互上帝来喜悦。你回应是啥？你是大囝吗？还是你是二囝、第二囝，还是第三囝？求主帮助咱，互咱每一摆听到了，愿意拍开咱的心门，耶稣进入咱心中，咱愿意立志跟随耶稣，互这个教会。得到无共款的成果，咱做伙来祈祷。天父，我感谢你赐阮活命，但是我的生命真短，亲像一支垃圾共款。现在你拄你当时你烧完了就无啊，主啊！求主，我剩下的时间，毋是单单为阮伫燃烧，也毋是为世界伫燃烧。求主帮助我，所剩的时间，为你的教会，为你的国度，愿意来烧。互咱的教会，搁甲过去无共一样，互咱的教会有好的成果。我咧恳求祈祷。